因为呢，过去哦，屋主如果委托房屋仲介来卖房子的时候呢，都房仲公司在契约当中都会规定，委托销售期间当中，委托人呢如果拒绝以本违约条件与房仲介绍的对象成交的话，还是要支付服务费给房仲。但台湾高等法院判决认为说，房仲业这个霸王条款剥夺了卖方的卖屋决定权，对卖方并不公平，违反消保法，所以是无效。而这个新见解呢，预料一定会引起房地产的市场震撼。